2026年8月20日每日靈修，有主同在，主必保護。648上帝必保護。每日靈修小品。經文：耶和華要保護你，免受一切的災害，他要保護你的性命。你出你入，耶和華要保護你，從今時直到永遠。詩篇121章7至8節。小故事：在建築一所大教堂的時候，有一位名畫家在堂頂上畫聖像。快完工的時候，他很滿意自己的工作，便先來欣賞一下。他在搭成的木架上向後退幾步，想從較遠距離看一看，哪知他忘了各板的狹小。當他的一隻腳已退到板邊，若再退一步，便會跌下去。正在千鈞一髮之際，旁邊的一位畫匠發覺了，他不敢招呼，唯恐一喊會使畫家受驚跌下。他敏捷的拿起一桶顏料潑在那畫匠上，畫家急忙跑前責問他的幫手。畫匠答道：我這樣毀壞你的傑作，乃為救你的命。請看，你剛才所處的位置是何等的危險啊！默想，上帝為了保護我們，有時會毀了我們所做的事，或引以為榮的事。我們當時會不高興，但事後必能體會到那是上帝的保守。禱告：愛我們的天父，你所做的一切事都是美好的，也都是於我們有益的。雖然有時我們不明白何意，但你的意念高過我們的意念，你的道路高過我們的道路。主啊，當我們處在隱藏着危機的環境中，求你保護我們，免受一切的災害。謝恩禱告是奉主耶穌基督的名，阿門。